好，各位啊，现在跟大家介绍就是神来之笔，巧妙玄妙这个题目来跟各位做一个分享。那我们一般人对我们的书法跟书艺的时候，他的认知很懵懂的在你的印象中，那也就只认识说书法这种书道，只是说在我们个人的生活领域的是一种修身养性、练练字而已。那也没有说我们现在就想到说，我们随着这个时代科技的这个电脑发展爆发时代里面，我们所普及到的各种的那个行笔，像我们的圆珠笔、钢笔、铅笔等等，那我们在书写已经很简化了。那如果说你在个人的造诣的整个书道里面的书法艺术来表达的时候，你没有你自己的风格，这样所表现跟我们所写的方式，那就是墨守成规，没办法跟古代跟着他的脚步走的话，这样也是不是一个最好的方式的一种进步空间。那我们在讲就是说，我们必须用到我们现在生活上所用的，就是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你用什么方式的文具工具，都可以表现到你在你的作画里面的一种你的心灵上的世界，去把它表现出来。那在这个表现的时候，我们必须要用应用之妙，那个纯乎一心的用你的情感去体会到你所要作画的一种创新艺术的现代生活的一种艺术空间的方式来表达。用你的笔气怎样画出你要的线条，你不要说一定要错综复杂，用你很简单的方式。像我的部落格里面的我本身的网站，我曾经有用一个如鱼的如去表现一个鱼的那种很生动如鱼得水的方式，那是很简单一个构图看起来就是很活泼。还有你颜色的色彩搭配都有绝对的关系不是相对，是绝对有关系。那我现在来跟各位用做出我的作品方式来跟各位一起分享。现在我要表达的一种创新的一种构图，就是在我们用我们书法里面的一二三四的一个国字，我们来做一个比较抽象的创新的艺术。我们用一表现我的题目就是人生无常一线天现在你看到这个就是一个连线海平面的一个连线，我用一来表达这种方式很简单。那底下这个就是海，上面就是天空。那我现在用我的着色方式，用我的书法本身的基本的动作来做一个我们的方式你可以拿你的拿出你的我们用那个油漆的刷子刷子也可以，有没有感觉像这样子，就是一种很抽象的灯光写稿都有，先把它画出来这是用一种笔法的方式，就是我们书法的技巧就在上一集我在讲的那个神来之笔的方式去表达你要灯光写稿你要懂灯光写稿，先把它先着色着它多好，你就是看你的心境，用你的内心的世界去表达你要的东西就可以，不管是用左手右手都可以去表达你看我等下可以用右手，也可以用左手方式，你要那个随心所欲这个先把它着色的时候，就感觉这是你在看你的感受的人生的意境方式表达不一样。那像我在用我的方式你可以用两只手同时去做表达，像很有波浪的方式你看这个是很快的方式，像我们有波浪，人生就感觉像波浪一样，海浪一样，有浪花，有起伏，高低不一样的一个心境每个人想法不一样这个就是我在画的一个抽象不一定要画得海面要很平静，你看惊涛骇浪都可以但是我们站在一个很近的就看到很远的地方，就是天与海就一线天，但是这一线天的后面到底有怎么样去谓之就是一个人生的历练，来跟各位做一下我们的方式，就是人生无常一线天。那我现在跟他提个落款一下字用你的字去表达你的方式的心境感受心境感受。你写不一定要写怎样的，你可以给他写成这样子你各个人我现在就换这一首生这种东西表现就是很创意你可以想到人生对不对？对不对？你看他换个手，这样子交叉去写这种字表现出来的时候，这是一个很有独特的味道人生无常有没有再来这是怎样？用反字这样子写，叫阴阳字一线，用你的心境去表达你的所要的构图。那我把这篇整个文章刊登在我的部落格
啊，看到部落格这种字啊，我们的表现就是一个很抽象的，人生无常一线天，很简单，就是它过得很错综复杂，因为什么样怎么样，没有所谓的定论啊可言，就是用你的心境去感受，然后把这个话变成一种很净化你内心的一种心理的世界，这样就是一个很简单，而且看起来就是很有生动、很有活泼一个本身的一个艺术品的价值观，就看你个人的修为你的涵养在哪边去表达你要的东西、要的物品、要的什么，我们都不谈，就是我们要的就是艺术来去创新感谢各位的支持与爱护，也把我的文章刊登在我的部落格，谢谢各位，谢谢。